Madame, I'm going to go to the house. 我儿子都40岁，我姑娘40岁。以前我们爸爸说的太苦了，一年级都没读过。为什么现在的年轻人都不会唱白诗了呢？ 白雪会唱的，连雪会唱的，这么唱会唱的唱不起了。俺们，哎，俺爷呢？我入读了，到我，我到我不来。哥娘户口。 我穿什么肉？我穿什么哈？也是星期五啊，星期三你老师你，小伙子，小伙子。
Like it.